妙法莲华经课程研讨，诸位法师慈悲，诸位菩萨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好，请放掌。那么我们这堂课呢，是2017妙法莲华经第一次的问题研讨。那么我们从我们现场的学生跟网络班的学员啊，总共汇总了三个大题目。那每一道题目呢，又有三个小题啊。那么待会师父会针对每一个题目啊，先做一个简略的说明。啊，先把它整个它的表面的意思，它文字的意思做一个说明。然后诸位可以针对这个问题，你可以提出更深入的来讨论啊，大家等于是一种互动啊，我们希望是一种互动式的。好，我们就开始。那么先看第一道题目啊，我们先把它念一遍。一，本经的修学强调莲花式修学，即由理观带动事修，由内而外，其中理观即一心三观。好，那么这个题目有很多人问啊，就是这个理观的问题。那么本经的特点当然就是我们修学妙法。那么妙就是说，我今天去布施，我去持戒，我怎么知道我这个布施持戒的行为是属于法华经的妙法呢？那么关键就是你能不能升起理观。也就是说，法华经的修学往往是双向的，内观真如，外修法门。外修法门这个我们就不提了，你前面所学的啊，念佛持咒六度法门，这个都是啊，照你以前的节奏去修。那么多一个内观真如，那么内观真如是怎么观法，这是关键的，就是我们做什么事情的时候，我们用什么心态啊？那我们看第一道题目，就是在问这个问题了啊。一，实际操作方法如何？那么内观真如，当然我们活在妄想了。那么这个观照的意思，就是把我们的心啊，其实观照按照田宰智者大师的意思啊，就是把它调整啊，把妄想的心把它调整到佛心，就是把众生心透过一个观照把它调整为佛陀的心态啊，当然跟佛不一样了，至少是什么样，顺从佛心啊，或者说是明智慧的佛心啊。那么第一个啊，我们看我们可以先把过去的讲义再复习一下，请大家打开讲义第15面。那么内观真如外修法门，这个内观真如怎么样能够内观呢？第一件事情，安住清净心，就是空观，观照一念心性当体即空。诸位，我们在修行的时候第一件事情就是当体即空，这个空观的修学只有四个字的秘诀，叫做离相清净。这句话你要记住啊！你临命中能够记住这句话，你就有救了啊！我说明一下什么叫离相，什么叫清净。我们的内心要离开什么相呢？就是我们过去的人生的经验啊，各式各样的人事的因缘所留下的影像。这个影像不包括你在佛法所学的道理，这个道理可以不用离开。就是说离相，离什么相呢？离人世间这种生死业缘的相状，这些都要离。那么清净就是安住一念的清净心。那么这个地方的关键在哪里呢？在离，离开这个字。我们解释一下，本来无一物，但是我们是到处惹尘埃，就是说我们现在人生的各式各样的经验留下的是什么呢？就是留下很多影像嘛，我像人像众生像受者像，这些影像对我们会产生牵动嘛，
那么这个影像当然我们一般人有两种情况，第一个是只许啊取向，然后去分别它，那么落入了生死业力的恶性循环啊，过去留下影像，现在去攀缘这个影像，然后要去造业，然后又留下影像，接着这是人生就没完没了了。所以凡夫就是取向分别。那么二乘忍呢，叫做灭相起空。二乘忍把这个相状全部给灭了，这个有问题了。诸位，这个相状是依附在谁身上？是依附在你的心身上。你把相状灭了，你把你的明了性也灭了，叫做断灭。那么你这样子的话没有错，你没有烦恼，但是你把菩提的本性也灭了。也不能够说你身体里面有细菌，你就把所有好细菌坏细菌全部 灭干净，这个也太偏激了。所以从佛法的角度啊，凡夫是个极端，追求影像，二乘人也是个极端，对所有影像把它灭了，不能这样弄啊。大乘佛法是离开它，但是你不用灭它啊。那么这个离开的意思就是说呢，把我们的心啊回归到我们生命的原始点，就是说按禅宗的说法，就是说诸位你还记得吗，你父母未生之前你是什么面目，就是说你从什么地方来。当然我们大部分都忘掉了，我们现在被相状搞得乱七八糟，我们现在是忘之来时路啊。但是我们必须要回归到我们生命的原始点，就是把这一念心啊拉到我们还没有轮回之前的那个清净本性，目的就是这样。那方法就是离相。为什么相状只要离开呢？因为相状跟我们的心没有真正的结合在一起。比方说我们看镜子，当然我们一般人看镜子都没有，我们一般人照镜子啊，没有人看到镜子是吧，都看到自己的影像嘛，是吧，你整理你的头发，整理你的眼睛啊，是吧。那但是我们去注意影像不表示镜子不在，对不对？但是我们忽略的镜子的存在，这个就是最大的问题。我们只在乎影像，就是佛陀说的，我们啊楞严经上说的，我们追求心中的妄想啊，就像我们追求大海的水泡，但是忽略的大海啊，就像一个镜子，我们只注意镜子的影像而忽略的镜子。所以现在的意思就是说呢，把影像放下，不是把它灭掉，你别管它，不迷不取不动，你把我们的心呢回归到那个最原始的镜子，这个是整个修行的基本功。那怎么去体会呢？楞严经佛陀用一种方式来让我们回光返照，找到我们的原始的面貌啊，就回归本来面目啊。好，我们现在大家先把眼睛闭起来啊，我们从中生创造影像，然后你看你的心怎么活动，你就知道什么是取向，什么是离向。好，我们现在请维罗斯你敲敲一帮琴。好，诸位，我们一个明了的心性当中，刚刚听到的声音，有没有听到声音？有，是吧？你心有动吗？我问你，你的心是注意声音，还是注意声音背后那个明了性？如果你的心是住在声音，那你的心会波动，因为声音是会声住意灭，它是声音是慢慢的大声，它是波浪形的，由小到大，然后由大到小。如果你发觉你的心在动，表示你心中一定有所住，你的心没有安住，这样懂吗？你的心住在影像，
你叫做心随境转，所以你从本经的意思，你是处在不安住的状态。那么如果你今天你看到影像，它起来变大，然后慢慢的消失，你的心是不动的，恭喜你，你的心是安住的，就这样子而已，叫做离相清净。来，我们再一次，你再敲一声就好，再敲一声。好，诸位，这个是可以做到的。也就是说啊，见相离相它不是一个理论，就是说其实影像跟心性没有真正的结合。如果真正的结合，那我们就不能离开它了，那是谁都不能成佛了。那我们一念心性经过无量的生死经验，那谁都不能恢复本来面目了。还好我们一念心性它那个清净啊，它本身它从来就没有跟任何影像接触。那说为什么没有影像，我怎么一天到晚心有千千结呢？那你自找的，自找的。就是说理论上人生不会伤害你，理论上人生只会给我们两件事情，一个叫做快乐，一个叫痛。人生本来很简单，只有两件事。如果是善业升起的影像，你看到你欢喜的人你会快乐；如果是罪业升起来，你看到你不喜欢的人事，你会痛苦。人生本来是应该只有痛苦快乐，就这么单纯，过了就没有了。但是我们凡夫多事，把影像抓过来打妄想，然后执着，那人生就不是快乐跟痛苦了，那就有很多的爱憎取舍，各种情绪出现。就是说诸位，首先我们今天要修行，要了解一件事情，什么事情是因缘应该接受的，什么事情是我们自找的，这个你要弄清楚。就是说我们修行空观不能否定因果，快乐痛苦那是因缘果报，这个事情我们要坦然接受。但是我们接受快乐痛苦的时候，请大家不要加油添醋，把人生搞得越来越复杂。就是快乐就是快乐，我就认了；痛苦就是痛苦，就认了。这个是人生的原来相貌。人生本来只有两件事啊，快乐痛苦，然后过了就没了啊。但是我们凡夫的心啊，它有一个问题，他会把快乐影像拿过来，然后安立名言，哇、哦，这个快乐不错哦。然后就开始变成辗转向心，我们会把痛苦的影像拿过来，然后也是加油添醋，对他产生仇恨，然后就从此以后就回不去了，就这样子啊。现在佛陀出世了，这怎么办？很简单，不管你过去心中有什么样的影像，不管哪些事情你走不过去的，现在都先不要处理啊，因为你没办法处理，你越处理越糟糕。你现在这个心态不对，你现在的心态就像强力胶，看到什么就住上去，你根本没办法处理啊。你要有办法处理，佛陀不要出世了。就是说先别处理，先别处理。那么怎么办呢？把心带回家，把心回归到那种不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增不减的那个原始的风貌，那个明了的心性，先把它回到这个地方，这个是第一件事情。而这件事情是非常关键的，你这件事一念心性当体即空没有做好，你法华经的几脚就别修了，你没办法修了，你没办法走出过去的影像，我们就没有资格谈开创位了，你根本没有资格。你被过去的那些生死的影像弄得乱七八糟的，你还有资格谈未来吗？你的未来就一句话就说完了，万般皆是业，半点不由人，这就是你的未来啊。所以我们空观的意思就是
透过回光返照找到生命的原始点，把这个影像先把它放下。不管你过去做的怎么样，不管谁对你怎么样，先把它放下。放下以后回到生命的原始点，这是要做的第一件事情。好，好，其实这个还没有谈到《法华经》了。这个充其量是《法华经》的道前基础，这个应该属于《楞严经》了，就是守楞严王三昧了。其实他的意思就是把心带回家，这样子。其实《法华经》是叫假观的关键啊，《法华经》的思想啊，它不是恢复本来面目而已啊，那也就是消极的。它的重点是要栽培一种成佛的善根，就是把那个莲子创造出来啊。《法华经》的思想在哪一个呢？在第二个。来，我们看第二个，观照十诸事，这个是《法华经》的正式的内涵在这里。那么十如是从本经的修学啊，来，我们看第一个，首先我们解释什么叫十如是。法华经啊，把生命的缘起啊的规律啊分成十个阶段，就是一个人为什么堕落到善恶道去，它是有规律的啊，就是有它的因缘的规则。一个人为什么能够往生呢？他也是有规律的，人生是有章法的啊，不是像外道说的人生只是一个偶然，不是，人生绝对是有章，人生有他的因缘的啊。那么是什么样的规律创造人生的因缘呢？有十种规律，而第一个规律叫做相。诸位，我们一念清净心本来是没有相状，所以没有相状它是不能活动的，它就回归到心性的本体，本体啊。所以你的心要照做，要一体起用，一定要有相状来带动啊。那么其他九法界相状我们就不说了。从法华经的角度啊，我们要先有一个相状来带动我们的菩提善根，就是本经所说的两个相状，一个是智慧相，一个是功德相，这都是佛陀，不是凡夫，是佛陀的智慧德相啊。智慧相的经文在哪里呢？从基门的14品续品到安乐恨品，这些就是从佛陀的语言文字，以语言文字展现佛陀的智慧相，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所观境呢，就是本门，从第十五品，从地涌出品到普贤菩萨劝发品，就是显发佛陀的法身的功德。那么我们这些相来干什么呢？就是产生内在的思想，这个性就是思想，这很重要啊。从法华经的这两个相状，智慧相、功德相，我们不断的解义读诵，让内心产生两种的思想。第一个叫做成就信解，哎，佛陀说的智慧功德是我内心本具的，我相信。当然这个相信不是嘴巴了，你真正透过闻经达理断疑生信，你把道理弄通了啊。第二个随喜发愿，我不但相信我自信本具这个功德智慧功德相状，我呢随喜赞叹，而且发愿成就，这个很重要，我一定要把它成就。我作为一个乞丐，我爸爸是大富长者，我一定要把他，我一定要回家的啊。那么你今天透过这种法华经的文字相的心修，而创造了一个内在的信解跟发愿，然后呢，然后我们就产生一个自体了，一个菩提善根的自体。这个善根的自体会产生潜在的功能，意境佛言，不管你念佛持坐，它会产生一种菩提的作用，成就一个成佛的正因，再加上你平常的四修的福德之粮做助缘，你当下有菩提果、涅槃果，最后不离开一念清净，本末究竟的。诸位，按照法华经的思想，我们在学法华经了，我们已经有莲子了，虽然那个莲子很小了哈，就是
因为你从这个相状进去，当然前提是你面对相状你要信解，要发愿，要随喜发愿啊。那么当然你说哎，这样子的话我还是凡夫啊，是的，这个菩提涅槃的果叫做什么呢？叫做明智慧的菩提，明智慧的涅槃，就是它是透过文字创造出来，它不是天台六级佛嘛，第一个明智慧嘛，对不对？明智慧、观恩慧，但是你别忘了，明智慧的佛果，它的本质还是佛果啊。所以六而常寂，以寂而常六啊，它的本质还是佛的功德啊。就是说，莲子虽小，毕竟是莲子啊。所以，当然这个实如是有两个观察点。第一个，我们观察我们现在的实如是，你可以了解你过去是怎么来的。说，我怎么知道我前面的生命到底都做了什么？很简单，你看你心中出现什么影像，都出现什么影像？这些影像你是什么心态？然后形成你的五蕴，你现在五蕴身心世界，然后它产生的力作因缘果报，你现在的相状。是你很多很多很多的你的前身创造出来的，当然过去的过去的，现在的重点是什么？你怎么规划你的未来？佛陀讲《法华经》就是干什么呢？佛陀的境界叫做不思议境啊！你今天不写《法华经》，你整天在那想，你想不出来的。哎，佛是什么境界啊？我怎么去观那个像佛陀的相状？请你告诉我，佛陀相状是什么相状？你告诉我。三生四世五眼六无量百千陀罗尼眼，那是什么相状？没人知道。就两个相状嘛，一个智慧相，一个功德相嘛，两这个总所有的相状就这两个啊。所以佛陀的善巧讲《法华经》呢，前面是四品开显佛慧，后面是四品弘赞佛德，干嘛呢？就是让你去闻思心习，让你产生信解。当然你要有善根，你没有善根也没有信解啊，那法华经就不一定能够产生莲子。我们产生信解，产生随顺发愿，后面就自然了。你已经怎么样呢？走入成佛之道，虽然走得很慢，但是你这个道路啊，跟佛陀的道路是一条道路。关键在这，叫做一佛乘。佛陀走在前面，我们走在后面，我们走得很慢，但是我们已经走上高速公路，关键在这。更重要的是来了，这个善根不可破坏，即便我们不幸堕落到三恶道去，它顶多只是善根暂停，它暂停，等到你哪一天得到人生，你只要稍微听到一点佛法，马上重新启动。他的厉害在这里，叫金刚不坏啊！就我维大师说的，这个如石扫金刚，毕竟不消。你把钻石吃到肚子里面去，你就一辈子钻石还是钻石。我们的胃里面的胃液没办法去消化它。诸位，你听《法华经》就是这种概念。你听一堂课，文字波雷的信息，产生观照波雷。你就那个莲子的善根就加强一分，那个莲子就慢慢的扩大，慢慢扩大，啊，那么这个就是说，当然我们现在每一个人有现在的实如是，这个实如是就是我们要离开的，就是用空观把过去以来欣喜的实如是先放下，就断相续，啊，那另外一个呢，创造一个未来的实如是。就是成佛的实如是，我们生命从今天开始改变，从现在开始改变。所以他这个佛法的意思啊，改变了，不是像我们说的啊，你去布施啊，去持戒，那个是外在的因缘啊，改变是一种内在的观照啊，就是说，我们今天每一个人都有佛的功德。叫做理具十法界，我们每一个人心中具足佛的法，但是关键呢，我们把这个门打不开，
佛陀有帮我们把门打开，就是透过这种文字波罗的心修，你就顺着佛陀的文字的节奏，他怎么说你就怎么样思考啊，随文入观，最后哎，我们自信的佛的法界门就打开了。佛陀就是有这个本事，广开方便门啊，开方便门是真实相啊。那么打开以后啊，就好办了，因为他打开以后，他会辗转相续，我们的四修的观照会带动理具的自信功德，自信功德又会加持你，就创造一个新的循环。我说哎，那我平常也经常打妄想，没关系。那么你开始修法华经以后啊，你的心开始打开两个门，一个凡夫法界的门，当然我们司法界门还在转，而我们佛法界的门也打开了，也在转，别怕，因为真人破妄，佛陀意思就在这里。你只要加强真实的功德，就像我们净土宗最喜欢讲清水珠啊，说是清珠投于浊水，浊水不得不清，是吧？佛号投于乱心，乱心不怕不佛。真正念佛人，咱不怕妄想，是吧？就是什么什么入水一，这什么话说了？入水一尺，水清一尺，就这个道理嘛。真实的功德不怕你妄想，就怕你真实的善根不够。法华经就是这种概念。所以这个假观呢，就是启动透过一种佛陀所教化的文字的如是相如是性产生如是体，然后它产生一种真如内心的如是体力作因缘果报。这个时候我们一念心性里面那个佛法界的功德门慢慢打开了，打开以后你再继续修，它那个理具四照会产生互动，辗转相续，恭喜你在成佛之道，你叫做上路了，你的生命已经开始创造莲子了，当然很小了，但是它也是莲子，就这个概念。当然前提有前提，前提是你前面的空观要修得好，空观你修的，你那个离相的功夫越深，你这个佛法界的带动的效果越大。如果你空观只是消除的 30%-50% 的相状，那你还有过去很多相状插进来，那会干扰到你这个佛法界的实如是。所以这个假观跟空观有关系了。就像我们学武功一样，你跟师父学武功啊，师父是不会教你招数的，先蹲马步啊。你马步没有蹲好，你自己就站不稳了，你这个叫花拳绣腿啊。假观是武功的招数，空观是那个马步，你好歹把自己身体站稳了，你别跌倒了啊！所以这个空观影响假观啊，所以这个先离相清净，最后再借相修心。诸位借什么相？不是说哎呀日常生活就是修行，你没那本事了，那是后半段。初学者的相状就是向佛陀借相状，透过文字的欣喜，随文入观，产生一个佛的智慧相、功德相。所以初学者不能离开经典，等到你慢慢熟悉了，从内观变成外化，那你这样子你就有资格说一切都是佛法。但是初学者你千万别这样，初学者就是佛陀经典的文字，就是我的文思，就是我的老老实实的听闻思维读诵啊，这个就是空假中三观，就是空观离相清净，走出过去的影像。诸位，我在提醒大家不要挑战你的过去，你没办法处理的。很多人人生就是想要处理过去的影像，你处理以后你就回不来。若我用佛号去压他，很多人念佛人他不修理观，就是打妄想就用佛号压他。你用佛号压妄想，你就跟他互动嘛，他要的就是你跟他互动嘛，不管你是喜欢他你讨厌他，你一跟他互动没完没了，
我跟你保证你不是他对手，你信不信？我们念佛一天念两个小时，连睡觉加起来我们打了22小时的妄想。我们既然想要用两小时的佛号去跟妄想对抗，你真是不知道怕，是吧？所以你不修理观的人，事修的人了，完蛋了，绝对完蛋了。如果你今天不从自信功德的开显，你完全从因缘上的事修，我们处在历史，你不是他对手。诸位，你想想看，你无量劫的妄想打那么久，你现在要把它拔除。哦，你说拔除就要拔除，那这样子什么叫因缘所生法呢？那因缘的力量还在不在？那个因缘不断的新修，那个力量说你说不要就不要。所以佛陀很厉害，佛陀说不要处，不要处，这个镜子太多灰尘了，咱不出不擦灰尘，你安住在镜子就好了。这是佛陀高明的地方。那个空观的妙在那个离开那个字，离相清净。你把那个离那个字参透了，你就知道怎么样去面对你的过去了。那面对过去是消极，怎么开创未来呢？人生总有个目标引导嘛。哦，成佛，把佛陀的相状拿过来，启动时如是，从现在开始酝酿成佛之道。先从内善根到外，先有内善根，再有我。所以真正会修行的人是由内而外，不会修行的人是从外而内。我没有布施的善根，我先从布施的行为慢慢慢慢布施行为修久了，哦，我自然有善根顿根人。由外而内是最慢的，立根人是建立布施的善根，再去行布施的善因缘，叫做理观带动实修。所以整个一心三观啊，就是离相清净，走出过去，借相修心，开创未来，就两句话就说完了。好，我们本经的妙法就是这样修，就建立心中的理观。好，有没有问题？可以开始请问提问。你先说。师父慈悲，师父刚才做了一个练习，就是以敲磬的方式来体验一下说面对因缘所生法的时候我们应该如何安住。可是弟子自己的经验就是说，在一般日常生活中的时候，我们的习气就是很容易跟这个相状黏在一起，就对，会跟他互动，习气上就是这样。互动好像没事干一样，对不对？是，所以在力缘对境的时候，如果要马上能够像刚才师父带领的这种练习的方式，就是安住，其实相当不容易。所以想这边想请师父再引导一下，就是说我们日课的时候，每天在做早晚课的时候，是有什么样的练习，或是具体的练习方式，能够让我们深化这个概念，然后可以慢慢慢慢的运用到生活中。好，这问题不错，谢谢师父，请坐。我们刚刚讲的这些观念呢、都是静中修了。一开始啊，我们栽培一个菩提善根啊，你不能把这个幼苗啊就直接丢到暴风雨啊。你要在温室中栽培。所以刚开始栽培善根的时候啊，就是说我们刚开始在试着离相的时候，找到本来面目的时候啊，请大家先走进佛堂，打开冷气，关掉手机。你可以先拜拜佛，念个佛，持咒一下，把心态静一静，然后再思维，何其自信，本质清净。就是说，因为我们从来没有回过家，所以这个刚开始有点困难啊。但是你要强迫你自己，你老也不回家，你就没希望了啊。所以刚开始啊，我们只能够在一种非常安稳的环境回家。一开始不要小孩子就想要说，哎，我这不入虎山焉得虎子，结果完蛋了。知道吧？刚开始先在安详寂静中修学，这第一个啊。你只要有过几次体验，曾经回过家，不管这个家
是不是回到位，就回这个 50% 就不简单啊。那么你这样子的一个功力啊，当然他这个一心三观有个问题啊，他很难相续，那就要配合一些念佛持咒来辅助。所以理观跟事修是相辅相成。比方说我们观一下到位了，但是你很这个这禅宗说我相续也太难，不是你这样子，开悟的人也是这样子。所以他们开悟的人为什么要躲在深山？六祖大师他在那个五祖的时候就开悟了，他讲出何其自信本自清净，何其自信本自具足，有五种何其，他开悟了，在山中躲了16年长养圣胎啊。那我们现在没有时间长养圣胎怎么办呢？配合念佛持咒，就是观一下然后提起佛号，再观一下提起佛号，安住佛号，虽然佛号不是家，但是至少会帮助你一项，就是用佛号的相状来取代所有的相状，好歹佛号的相状好过你打妄想的相状，是吧？所以他这个是这样，他观一观试修，试修一下观一观啊，所以他是要配合的。那当然我还要强调，刚开始先在极静处把心中的观照力培养起来啊。当然我们打开佛堂可能又开始哦，又忍者心动，我跟你讲很正常，就是这样子，修行都是进三步退两步进三步，就是说你失败了在佛前忏悔，我弟子在这里没做好，我向佛前忏悔，我发愿我下次一定要进步，哎，下次再历练，哎，有进步了啊！我以前生气生了5分钟，现在生气变成4分钟，哎，有进步了，给自己一些鼓励，是吧？修行本来就这样嘛，你可顿悟是要渐修嘛，谁一开始就到位了，是吧？但是关键在哪里呢？关键你掌握一个正确的方法，你开始怎么样慢慢进步，好过你方法不对你毫无希望，这样懂吗？千万不要想说你坐在那边5分钟你就要马上怎么样，没那么简单。但是你已经把你佛陀的功德那一道门打开了，恭喜你，你有资格叫做真是佛子，你已经走在佛的道路上。当然这个道路还有很多路要走啊，但是起码你上路了啊，剩下就是什么，就是绝不放弃，就点点滴滴绝不放弃。所以一个人道理懂了以后就是剩时间的问题了，但是你懂道理以后，你掌握方法以后，那生命对你就有意义咯，你就会慢慢的慢慢的进步了。如果你这个道理不知道，那我认为你的生命从成佛之道意义不大，你就是在过日子啊，就把今生的业消完啊，你福报大的就把福报享尽，就这样子，你罪业深的就把罪业消了，就这样子，你今生来就是该怎么来就怎么走，就这样啊。那么你这道门开了以后啊，不是马上能够改变自己，但是你不要放弃啊，我反正我就是慢慢的进步，我走三步退两步，我这样明天再走三步再退两步，只有一个原则。所以华华经学完以后最后只有一句话，就是想办法让你保持进步，就这样子而已，剩下就这样子啊。好，还有没有问题？所以不要要求自己一次到位，成佛之道没有一次到位的，至少我们开始走了，至少我们走对的路了，先认清路途，好过你什么都不知道还在妄想里面打转，那你这个人生就空过了啊。好，还没有问题。好，那个真一请说。师父阿弥陀佛。先感恩师父刚为我们带领一个实际的操作，那弟子受益非常多。
那也了解到为什么楞严经中提到耳根是圆通的本根，因为透过师父的带领，弟子感觉到有一种心的焦距原本是在声音上，可是师父是带领我们去领悟到那个背后那个能够听到声音跟能够听到没有声音的那个明了性。那因此弟子的问题是说，刚刚师父的那个带领，我们是不是可以在平常自己在佛堂的时候也做一个这样的练习，让它能够串习，让我们可以去体会到师父要带领我们领悟的那个明了心性。可以，好，请坐。这个空观啊，是基本功了哈。空观就是把心带回家，当然六个门都可以，色、声、香、味、触、法六层，但是声音最好了。佛陀是说啊，透过声音啊的声音出现、声音消失啊，你看到它的起伏，而你能够保持不迷不起不动，表示你已经开始见脱相、脱离相状。但是他这个离相一定要知道相状，就是你不能把相状灭掉，他叫见相离相啊。当然不是一定声音，比方说你看了一个佛像，我看一个佛像，我心中会出现一个佛的影像，但是我看到他的时候也是不迷不起不动，也可以回家。但是声音是最快最容易啊，就是但是六根门头都可以啊，重点是往回走，你不能跟着六层的节奏走。我们现在问题在哪里？叫做心随境转，就是过去的业力创造的六层，然后我们就多事，就跟他互动，互动以后又造了一个新的业力，新的业力来上来的时候，又把这个业力现出来，我们又跟他互动，然后从此就没完没了了，叫做轮回，就像轮子一样不断的转啊。现在要逆向操作，叫做逆流操性，回光返照啊。空观是基本功啊，这第一个。好，我们再看第二个，第二第三其实道理一样，我们把它都把它练一遍吧。第二第三啊，二，怎样才是真正在心性上修而不是在心事上修？三，空观与假观两种观法应如何交互运用？一心三观，当然它的核心思想，当然你要能够先空观啊，先回归到一念心性。所以在心性上修跟心事上修最大的差别就是空观啊。你的心离相就是心性，你的心带有妄想就是心事，就简单，就这样子。你看祖师大德啊，他在考验你的时候，那种禅宗的高大德一见面的时候啊，他用话刺激你啊，他从刺激当中啊就知道你这个心中有没有影像，一看一闭就出知道了啊。所以一个人心中他是离相的人啊，他一刺激的时候啊，他的心啊表现出来是不一样的，是如的境界。那么心中带有妄想的人，他一刺激的时候他的波动啊，所以禅宗为什么他能够以心应心，他的明眼呢就一看就知道你的心中有没有带妄想，就一看就知道了。就仁者心中必有一物，你心中有相状在里面啊，你的心不单纯啊。所以心性是离相，心事就是带相，简单就是这样子。所以你离相没有干净，你实如是的效果就大打折扣了，那叫带妄修真，带有妄想去修实如是，那就不太好了，这个杂质太多了，就这个黄金的纯度不够了。所以第三个问题，空观跟假观的观法应该如何应用？我个人觉得啊，当然也看人了，有一种人啊，他妄想打得很厉害啊，这种人只要转过来也是立根人啊。有些人不打妄想，不打妄想的，但是他死气沉沉，他整天的心就是昏昧，年纪大比较会这样，他也不打妄想。
他妄想比较维系，但是他整天昏昏沉沉的哈，就是你妄想打得多的人啊，空观比例要高了。如果说我这个人也不打妄想，我也不忆佛念佛，我的心什么都没有，那就修假观了。假观的比例要高，他听懂吗？所以因病以药没有标准答案。所以你修行，你要先了解你自己啊！你什么都不，你对你自己什么都不知道，你怎么修法呢？现在的善知识有没有他心通，是吧？我们只能把法药给你啊，自己怎么调配，你要先了解你自己啊。然后我这段时间妄想打得特别多，我就先修空观，先把这个垃圾清一清，把现象相状理一理啊。我这段时间很沉闷，也没有打妄想，但是也没有目标哦，缺乏目标的引导，修假观，把佛的功德带动一下，真不行，把经典拿来诵一诵。啊，借假修真，啊，借文字相来带动我自信的啊，托彼意正显我自信，啊，所以这个空观跟假观的调配啊，因人而异，因不同的时间点而异。好，我们先休息10分钟好了，再来看后面的2跟3。